天呢，你们这样的漂亮女孩，包括我们现场所有的朋友，应该是有福利了。他们俩呢，今天是第一次在台上联袂为大家做表演，接下来呢，要给他们一个换装的时间。但是湖南卫视跨年演唱会这个时间挺珍贵的，所以如果又到后台去换衣服呀，挺浪费时间。对，不如让他们就在台上换吧。聪明的孟晨还有李莎明子，你们觉得应该？你们想不想看他们换衣服？难道是要在台上换吗？要不要？就在台上。那我们还是要给他们遮一遮吧。那没有那个遮羞布或者什么的吗？有没有帘子？要视现场的尖叫声来定。所以是这样的，你们二位去换衣服，我们有一个薄薄的帘子，如果说时间一到的话，这个帘子会自动掉下来，我们想帮也帮不上忙了。两位尖叫声当中开始吧。哇，快点快点，不要停啊。
对。